快点啊。然后第二份呢，就是我们做了一个比较简单的，我们叫做幸福的拼盘。OK， 很多人都喜欢早餐的时候吃沙拉，因为沙拉是非常容易消化，然后里面的那个微量元素呢、纤维呢、水分呢，还有维生素都非常的高。然后刚才我讲到黄丽红啊，都已经都在里面了，所以很简单。其实准备的过程大概也不需要半个小时啦，主要就是切切切，所以切就很难啦。六级还用印尼工人呢、啊？你每个人跟你一样加油。没有，其实我都是自己切的，所以真的20分钟就大概就可以了。这边的材料就用到一些生菜、苹果，这个火龙果，那个我们叫 cherry tomato， 圣女小番茄。然后葡萄，这个叫做木薯芽，那我这边用的呢是 yogurt 哈、哦、来代替美乃滋、所以都是属于低卡、低碳、低热量，然后是低脂肪的一个营养早餐。那么沙拉一般上人家用的就是那种美乃滋，那这里呢我是用了 yogurt， 就是 yogurt。来代替。那么 yogurt 呢本身是在乳制品来说呢，它是最容易被消化和吸收的，然后它呢也是我们肠里面的益生菌最主要的食物来源之一。所以呢这个水果拼盘呢基本上它是非常高的纤维，各种各样的颜色代表着不同的维生素还有微量元素，然后呢能够加速它的身体还有肠胃的蠕动啊、所以他要去厕所啦，他要排毒啦，都是比较好的。所以呢尤其是女生啊，她说她要吃一些比较低卡路里的，要瘦身的，然后要皮肤美白的，要抗老化的啊，这一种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的。虽然它是很低卡，可是哦我们用的这几种水果加下去的那个 combination 呢其实是非常有营养，而且能够耐饱，因为它纤维非常的高，所以呢它可以耐到午餐的时候才来吃午餐，其实是没问题的。所以呢对一些比较要爱美的人士呢，其实第二个这个水果拼盘呢是一个最佳的选择。OK， 搅拌了过后呢就很简单，就把它盛在碗里面去哦，就以水果来开始美好的一天。那里面呢有各种各样刚才有说过的营养了，最重要就是把那个口感的层次啊就是大大的提升起来。那这个叫幸福的拼盘。好吃。